1岁宝贝以上就能玩的3轮电动小摩托，安装简单易懂，车颜值高，质感好，这个价格真的良心。一键开机，灯光亮起，夜间也可以出行。多媒体早教音乐盘，还能连接蓝牙播放呢。自家按键挂挡，操作简单。后轮双驱动力，推背感十足，配了遥控器，遥控器能控制车前进后退，还有刹车按键。车身结实，造型炫酷，100来斤的家长也能轻松玩起来。